欧式花纹自粘墙纸，绚丽缤纷的色彩，打造专属你的时尚家居风格。粘贴前先清洁墙面，保持平整光滑，不掉灰，然后测量被贴位置的长宽，裁剪出相应大小的墙纸。注意两边要预留5厘米左右的边距哦。撕开底纸，对准位置粘贴边缘，然后一边平行撕去底纸，一边刮平，边角使用美工刀修剪即可。墙纸防水防污，清洁省心。耐磨耐刮，不留痕迹。欧式家居风尚，典雅大方，拥以式浪漫情怀，享受生活的惬意。家因你而变得温馨，欧式花纹自粘墙纸。